拍的是如沐春风。哦哟，买过来啊，如沐春风。好棒啊！哦，这公里啊！建议过来山羊。来录一下。我要拍一下这个风这么大的感觉。好棒！啊，陈叔叔就是因为他咬我才第四次。哎，你们99才开个团更扯。你确认这个是擀面棍吗？对啊，这是我手面包的啊。这是不是有个开关按下去会震动？南头妈松该，跟家里那只真的很像，还好我没有拿错字。转走去啊，一个黑金子，一个绿金子啊，有蛇啦，有的下。不是我说，现在他在不知道干嘛？画一下。我来看这个绿色金子在这里干嘛？还有黄色的皮卡丘，哎，皮卡丘在放上风筝的。看，哎，没喝完啊，来，我也收起来。这我的枪。你在干嘛？看别人录音区。哎，看别人录音区。走。馒头，你在等哪一台龙猫巴士吗？哦，这个是我们马拉班之星的明星虫、明星昆虫。其实我才是那个虫。好大只啊！你看，你手伸出来比一下。一宝，你要不要来看哥哥拿这个？大家帮我拿，前面有，来，看。比这好的，你看，哥哥拿的，你等下要不要拿？好，
啊，也不可以放掉哦。弟弟你要不要？弟弟你要不要拿？日本会怕吗？不会你可以跟我说。去跟你把它拿，朋友你协助他来。这样拿就好，拿旁边就好。没有，大人抓前面，让他抓后面。对，这样就好。会掉，来，来看爸爸。小溪的幼虫，为什么要叫鸡母虫？你看，为什么要给？那你为什么叫Vincent？不知道。我爱一条草，把它给吃。是他爸爸吓死。拿，拿下我们面就好了。靠近一点，再靠近一点。不要拿，不要拿了。好啦，我不要。你手放平就好，对，它就这样子而已。好，好，跟爸爸。好，很棒哦，好厉害好厉害哦！哇，小巨秧子。哎，好巧哦！刚好看到人家在交配。哎，他真的伸进去了。这是连接，他真的伸进去。真的。哪里呀？在哪里啦？哎，他刚后面有伸出来。你们这样子没 feel 了。对呀，哎呀，你看，伸出来。咬人哦，不咬人哦。好，我拿了，拿走，拿走了。翻脸哦。这个，假的吗？你把架子。你看，给他们睡。妈妈怕，你也怕是不是啊？好，加油！宝宝，阿姨跟你说，宝宝，你先听我说，你如果不敢放在这边，那你不能动。放衣服上面就好了。那你不能动哦，啊你不能动哦，因为它会滑掉。对，因为他现在脚好像没有，对，要把它揪起来。放衣服上就好了。不能动啊。哇，他有点滑哎，他脚揪起来了，他脚揪要起来。不然手啦，手张开来。手啦。这样是装死哦。为什么要装死？什么原因？刚刚去惊到啊！跌到桌子上。惊到就这样子而已啊！你看，摩鸡。好。这是什么？我们它不会动啦，它这个太滑了。要用手啦。来，妈妈拿给你。来，李健，你手张开来就好。这边对着一样。我不知道怎样拿。拿给你的糖果。不会啦，你看，就这样而已，它不会动。厉害哦，勇者，哦耶，是哦，你看。